南投竹山镇鹿谷乡则是多处树木倾倒，有民众是主动拿出电锯清除，恢复道路通行。而台风也造成大规模停电，最多来到2万多户，台电持续抢修中。经过台风整夜摧残后，民众主动拿出电锯，将倾倒的路树全部分段锯开。风来、雨来安尼，伊拢倒去啊！这规条路拢未通啊！我头拄啊。 7号凌晨，丹纳斯台风在南投吹出最大9级阵风，路树倾倒不止造成多处道路中断，还导致竹山、水里及鹿谷等地区超过2万户停电，甚至传出还有电箱爆炸。那个电箱爆掉，里面完全没电，然后鹿谷的什么树都倒掉了。台电获报后，在竹山下平路发现大片竹丛倒塌，压到台电线路，才导致大区域停电。目前台电人员正在抢修当中。另外，日月潭周边也是一片狼藉，招牌倒塌，摊贩也向内倾斜，盆栽、枝叶、各种杂物被吹到路中间，民众纷纷忙着收拾。风雨又呼哦，那一边的那个。 小摊贩都倒掉了啊！当地民众表示，过往台风都有中央山脉阻挡，这次丹纳斯台风难得从西边北上，明显感受到风力比以往都还要强。而在台风登台的前一晚，天空也出现奇怪场面，梦幻般的紫粉交加，还有双彩虹高挂天空，就像童话故事一般。6号傍晚，清境农场出现这奇特场景，也引发网友热议，直呼果然是暴风雨前的宁静。记者曾成南投报道。财经新闻不漏接，赶快下载非凡新闻 APP。